姐姐在这里玩手机，你看玩的多开心。你看妈妈在这里拆铁条，因为这个猫老是在那里拉尿拉屎的。先放在这，太臭了。你看，这么扭的。在这里扭，看不看？这里，妈妈在这里扭。今晚把这个床给搬出去了，不是拆出去了。妈妈还在那里搬，一个一个的搬。你看姐姐在那里弹这包湿纸巾。你看妈妈上场，走，姐姐也跟去凑热闹，还不去呢。开一下我们亲爱的灯灯，奶奶再去。你们知道为什么她能戴着口罩吗？因为太臭了。看看吗？妈妈现在倒上地板清洁剂了。哎呦，倒了好多了。倒水。我最喜欢的时刻就是倒水。打那个猫，因为它在里面这里拉屎，所以打它。然后还说喽呐喊，哇塞，好香啊！都闻到味道了，而且闻到还是橘子味。就俾嚟啲桶噶啦，擺嚟啊！嗰啲桶味嚟㗎，嗰啲桶是味嚟㗎，嗰啲桶啊。对，你是不是它長了係啊？長啦，都會中意啦。呢個唔擺得整個木柄啊！哎，莹莹，你幹嘛？笑眯眯的，又吃了什麼？坐好，不能進去啊！裡面搞衛生啊！坐好先。哎呀，好不容易出來涼快一下，太熱了我。10點半了。奶奶突然說，想把那個鐵床拆了，不然太熱了，開風扇都不涼快。拆了好久，又搬東西。妹妹在哪裡？給我看一下。這裡。妹妹，你可以去刷牙睡覺了，上2樓啊。莹莹。